快点，要迟到了。小野快要迟到了，你来这。这趟满了，你搭下趟吧。哎，听说莫总和小野分手了，看来是真的。小点声。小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就是肠胃不太舒服，刚刚喝了这杯子里的水。不舒服就去医院，别在这耽误别人工作。妹妹，你陪他去。杯子里是过了夜的水，我先陪你去医院吧。哇，公司什么时候换新的净水机了？这不是还有新出的乐饮台式净水机吗？人三重过滤水源达到国家直饮水要求，而且还有不同温度不同升速可选，一键就能启动自动清洁，长时间不用也能避免沉水残留，省事方便，公司可真贴心啊。嗯，这不是早上小野喝了不干净的水去医院了吗？小莫总还不是怕惹麻烦。哎，小野，你没事了吧？没事了。老板都走了，我也要下班了，我男朋友来接我，你要不要一起啊？好啊。小野，外面下雨了，如果你一个人的话，干脆和我们一起走吧。不用了。那我们走吧。嗯，拜拜。老板，你怎么不坐副驾驶了呀？你今天不是很牛吗？都快我迟到了。那我不是给你转钱了吗？迟到的罚款我包了，赶紧给公司弄个质量各顶各的净水机。咱们这不是答应我姐转地下恋爱了吗？就原谅我吧，宝宝。那你领我去吃好吃的。好。